Short speech.大家好，我的小猫不见了，它是一只白色的小猫，带着黄色的项圈，上面写着多多，请看见多多的人和我联系，电话号码58556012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的小猫不见了。它是一只白色的小猫，带着黄色的项圈，上面写着多多，请看见多多的人和我联系。电话号码58556012，谢谢。大家好。我的小猫不见了，它是一只白色的小猫，带着黄色的项圈，上面写着多多，请看见多多的人和我联系。电话号码58556012，谢谢。